欢迎来到加州姜太公频道。大家好，姜太公现在正在旅途当中，这次旅途比较快乐，心情呢也比较好，因为我们第一次开房车出来自驾游，真是一种不一样的体会。我们特别是到了圣地亚哥这个营地以后，这个营地很大，上来一看，这老外的生活方式真是跟咱们不一样，都是开的那个大型房车的居多吧，他们都是一家人，特别是就是祖孙几代，有的是爷爷父子，然后家的孙子，这样的一个房车能拉七八个人，还有就是父亲跟子女，他们这样的，他们的车都比较大，像我们这样老年夫妻开小房车的还是比较少，所以他们这种生活方式呢，让中国人来说只有富人才能达到，实际并不是这样的。在美国的话，一般的工薪阶层，你只要夫妻两个都有工作，就算是中产阶级嘛，两口子工作，如果年收入能在8万左右，那么这样的话，这种生活都是很普通的生活。因为姜太公也跟大家介绍了，房车露营地的话也很便宜，昨天那个也就是40多块钱，今天这个也就是70多块钱，这个费用是很便宜的。另外你吃住都是自己弄的，老外就比较夸张了，他们这个来了以后带的东西特别多，好像把这个家都搬来了，外面支着电视看着那体育比赛，小孩在这个街道上骑着自行车，然后在这个外面架着这篝火，很有情调，这个就是中美生活的一个差距吧。我们老拿中国的富人去跟美国人比，你怎么有可比性呢？他们这种生活实际就是普通人过的生活。那么姜太公今天呢也想来谈一点时政，因为这两天也有两个事情比较热，当下的这件事情呢就是香港这个立法会的选举。我从各方面的情况来看，主要是我看推特吧，有一些朋友发的，据说是这个泛民派这一块还是占了很大的优势，估计这一会会在这个中间取得大胜，建制派好像还是不太行啊，毕竟他们这次好应该作恶多端，应该会遭到大多数香港市民的唾弃吧。实际这个跟姜太公的最初的预想跟盼望的也是一样的，我觉得既然他没有把这个香港的法治这个口关死，那么我们还是应该想办法在法治的这个口上做文章，这样才能拿到一个有实质性的一个进展。如果仅仅靠我们这些勇武派在街头这样去抗争，它能持续多长时间呢？那你这么一点人，你跟中共这样一个强大的国家机器去这样去对抗，特别是用这种暴力的一种方式去对抗的话，你肯定是对抗不过国家机器的。我希望这两天能得到很好的消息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大家也是很有意思，说是中共一个特务反水了，一个间谍在澳大利亚向别人去这个自首投降了，供出了很多中共的事情。我觉得这个也很有意思，王强吧，他化名叫王强，他真正的是叫王立强好像是。那么这个人他在香港说是从事特务工作很多年，包括他绑架这个书商这件事情都是他亲自参与的，然后又操纵台湾这个大选等等，说了很多事情。那么我觉得澳洲的情报机关能采用他的说法，证明还是有一定的可信度的。咱们不要拿我们个人的想象去猜测一个国家的情报机关，澳大利亚的这个情报部门能把它当作一个典型案例拿出来去说，我认为这个王强的特务身份是没有一点问题。那么他参与的一些东西，包括他透露的一些细节，充分的可以证明他应该就是在中国的这个情报部门去工作的。那为什么去反水呢？这个呢他因素可很多吧，我觉得首先有一个就是他自身可能也是意识到的一种危险程度，比方说他说是这次要派他到台湾去工作，而且给他提供了一本韩国的假护照，那么的话他将会成为一个没有身份的人，
就跟那个潜伏一样，咱们都看过潜伏那个电视剧，把你派过去以后，你在内地在大陆的真实身份信息将会不复存在，那么你将会是一个黑人，那么你到台湾去从事工作，一旦出了事儿，那么大陆可能就会不认你。当然紧接着大陆这边就进行了反驳，他说这个王强是个诈骗犯，是在福建犯了诈骗罪，然后他跑到了澳大利亚想躲起来，然后申请了这个政治庇护，而且讲的都是假信息。对于这一点，很多自媒体人也做了一些评述，但是我认为所有的评述里头，我看到那个公子时评的评述是最最准确的。中共的那种判决能说明什么呢？对不对？他一定是真实的吗？难道说他不会去做一份判决吗？或者是他专门去提前就做了这样一种档案，一旦你犯事，我就把这个东西拿出来公布于世。中共惯用的手法就是把这个要打倒的人弄黑弄臭，让别人不相信你，觉得你这样的人你咋能讲真话呢？对不对？咱们就拿大人物来说吧，刘少奇以前是帮着毛泽东把他塑造成了一尊神，而且是党内的暗号人物，一旦要打倒他的时候，直接就把他定成了最大的走资派、特务、公贼、叛徒等等都加到他的头上。那么这样的一种人，他怎么能在中共中站住脚呢？这是中共一贯的做法。另外，现在被打倒的这些人，难道他的判决一定是真实的吗？对不对？姜太公这种事儿见过的太多了，更何况说在这么关键的时间点他把这个判决拿出来。因为王强已经是5月份就跑到澳大利亚去了，如果当时他爆料出来他曾经是个诈骗犯，可能还有一定的真实度，现在再爆料出来，我觉得这个可信度已经非常非常低了。大家不要觉得这个东西共党不能操作，共党什么东西不能操作，千亿矿权案都能操作，你这一个事情叫啥事情呢？不管他们现在讲的怎么样，但是王强说的很多事情我认为都是真的，包括共党出钱挺这个韩国瑜上，对不对？他现在就是害怕蔡英文，蔡英文在对待大陆的问题上，对待中共的问题上，我觉得他还是很有立场的，他就是跟你大陆不往一块去弄，而不像那国民党让我看已经被中共腐蚀的差不多了。另外加上香港这样的例子，一国两制还有可能吗？既然已经没有可能性了，蔡英文这种主张就是对的，就应该带领台湾人民走出一条华人的自由民主之路，姜太公绝对会挺蔡英文的。还有就是呢，王强他披露的这种中共操控这种舆论，那么姜太公认为这个太有可能性了。为什么国内那么多五毛？那是国内是有大面积有组织的五毛，你几千万党员在操纵舆论方面都是有任务的，所以才有更多不明真相的人在不知不觉中他就被这种说服了。国内的各个论坛都是这种情况，对不对？最明显的是现在你看，就各个论坛开始讨论文革好、社会主义好、大锅饭好，对不对？这不是很多五毛还跟着在底下附和吗？另外操纵网络来搅乱舆情，那么我相信在海外自媒体中间也有很多人是他们买断的，或者就是他们自己弄的这样的一些传媒在这里面混淆视听吧。包括姜太公前一段时间那个账号被封，实际最后你想想也有可能就是他们弄的，因为姜太公在那里头连续出了2个视频，是把他们海外这帮五毛在国外用生殖器爱国的这种画面做了2个集锦，在 YouTube 上反复播放，而且点击量非常非常的高，所以他们才会拿这样的举动上来一下把姜太公的号给黑了。当然油管在这一块也是价值取向有问题。那么关于在封号这个事儿，姜太公在这也就不想再说了。
好在我的新号现在也有很多人又回来了，也得到了几个大 V 的这个推荐，特别是英替老黑公民莱昂纳多刘大胜的一个极力推荐，所以最近还可以，所以我的心情也能好一点。我希望呢，更多的人能喜欢姜太公的节目，我也努力把这个视频做好，能做成一个真正的良心自媒体，我们大家能有一个互相沟通的平台。这次我也注册了一个电报群，如果喜欢姜太公而且订阅了姜太公的节目，加入我们那个电报群，这样的话我们可能会团结的更加紧密一些吧。今天这个评述就到这儿吧。我不管这些出来反水的人出于什么目的，但是我希望有更多的中共内部的人出来揭露他们的一些真相。独裁政府最怕的就是真相，一旦真相大白于天下，老百姓会觉醒的。感谢大家观看，谢谢。